今天我家二号一直对着我骂，得知原因后我气死了。自己给自己提提精神，快点！你看你那半死不活的样。妈的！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喝点酒，跟个神经病一样。你别骂我，来，走，来，趴下，来，走。我今天把你训练警犬啊！坐下。你二百五，你骂谁呢？来，走。你对我不够尊重啊！坐，你二百五，坐，坐下，坐下，坐下。我呢？坐下，坐下，坐，坐下，坐，别动！我操！你在喝醉酒之后，你真是变成个傻叉了的，还在训狗呢。给一个，还往头上。疼！那怎么吹头发呀？想什么？马东。坐下，给我坐下。别动，你再骂我一句，你还骂？我这吃的赖账，我是训练你的，不是让你骂我的。我长这么帅，你骂我合适不合适？你这叫合适不合适？你这叫帅。坐下。你可真帅呀，大黑。坐。你可真帅呀。坐下。真帅呀，你帅得很。坐。帅坐下。你给我坐。你坐不到。坐下！你这一醒来你就骂我，合适不合适？啊！坐下！你别骂行不行？你想吃你给我说句好听的。你坐下！你干啥呀？你二百我来分你一个，好，好。No！坐下！坐下！你先坐下！坐下！坐！我受不了你了啊！大黄平常骂我，你也骂我，我在咱家一点地位都没了。坐下，掐死我们了。坐下，好，想吃吗？不要骂，不要骂，你温柔点行不行？好，坐下。已经气死我了，马头。你再买就250，听听。坐下，坐，坐下。坐下！大黑这傻子还有心思训狗呢，头都被剃成这了，他还搁这玩的不亦乐乎呢，大冤种！别动！这都狗肉，你骂我，你骂我，走！这狗肉，你就看看你自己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帅，帅的很。还是不敢相信自己的发型，看了一遍又一遍，彻底惊呆成呆头鹅，于是索性让大黄剃个光头。